谁不要放弃主持哦，你还是要继续主持。我已经放弃了。你不是我这个时候再加进去，我会被他们骂。不要再吵了。我觉得如果是鸡蛋卷可以的话，拿保鲜膜先包起来。这样的话凉了之后好切。你的建议他们听不到，应该听不到。第一次听到选手没有那么想听评审的话，没关系。六，我当场自言自语。卢料理之王已经快成为极限职业了吗？哦，有点醉。那个，他开始在笑了，完蛋了。料理之王开启团体合作赛，在每轮赛制中都有不同的规则，大家一块协力。其中一关是依然负责去超市买下客人的战利品，让一人随机发挥考验实力的同时，也是考验运气。那我买到鱼肉，然后还有海鲜，还有香菇菇类。然后你可以用那个皮，可以把它包起来。还有豆豆贴，还有豆豆贴。好，我笑，我笑，我笑。还有菜瓜布，这可以用，这可以用，把它等下包起来。可以用，可以用。没有调味料的东西吗？没有调味料。还有酒精瞬洁擦吃巾。就做菜的时候特别注意就是卫生嘛。很好，还有牛肉狗味的狗食，就是顺便我家的狗可能会想吃。OK OK， 男用内裤一件，湿纸巾。安妮也回来，安妮回来了，安妮也回来了，安妮回来了，毛宝衣领巾，谢谢。还有这个随手粘，谢谢。好，我看到了一个猪肉。啊。好，还有花椰菜。好，还有这个鲑鱼，还有鸡蛋，没了。好，没了。安妮，你买了什么？五花肉。五花肉，这就是很吃的菜吧？菜，你会做很吃的吗？ Okay, 就这样吗？ Okay. 就是那个菜，还有什么？年糕。这是韩国人在卖的吗？对，韩国人，他刚刚买了很多。Oh, OK。狗狗吃的食物。OK， 所以都没有了，就这些。嗯。哦，可以吗？就这四个 ，OK 的。甚至在双人指定赛里，每五分钟换一次手，过程中待机的选手还要遮住眼睛。要成功完成料理，不仅要有一定的默契，还要练习的相当充分。凡这边呢，你们要做什么料理？儿童的餐点，就是小朋友会喜欢吃，加入一些他们比较平常会不敢吃的蔬菜，就像红萝卜之类的。可是我42岁，你要做给小朋友吃，我怎么办？因为小时候过啊，42年前。Oh, yeah. 对啊，上面那个全扣。姜黄，对。那我的那个香菜给你的量够不够？在讲话。够 OK。红萝卜没关系，你先炒别的，后面我再用。那个红萝卜麻烦你好不好？可以。葱花在小黄瓜隔壁啊，我看有看到了，蛋打好了。哎，你们不要听错人的指示哦。子敬，那个胡椒可以再放多一点。不要听，不要听，我听出来，我就是这算是一种干扰。子敬，不要理他们，不要干扰他。罗总，不要放弃主持哦，你还是要继续主持。我已经放弃了。你不是我这个时候再加进去，我会被他们骂。不要再吵了。